这30几度艳阳，台湾亚洲基督教会及国内外20多间教会敬拜团及牧者，5月27、28号聚集中正纪念堂，从白天到夜晚欢庆五旬节，用诗歌舞蹈不停敬拜赞美。牧者还服侍弟兄姐妹，经历圣灵如风的浇灌。主，我求你任何需要得医治的，求你的医治释放在当中。主，给他们得突破。我们相信圣灵的风吹起，在今年其实神在全球都做这个复兴的工作，不只是 Asbury， 那我们在这边我们也都感受到圣灵在我们的中间做那奇妙的工作，在这里来一起敬拜上帝，荣耀上帝，让更多的人看到主的名要得到高举的荣耀。因为五旬节代表我们都是在等候圣灵的充满，以至于我们有能力去传扬福音，从台北到世界每个地方。As I came to 所以我来到台湾， the Lord spoke to me， 上帝跟我说， very clear， 非常清楚地说， and he said， 他这么说， I want to send my people， 我要差派我的人。 The church has sat for so long。 台湾基督教会瓦特罗斯白平牧师夫妇从2016年开始跨宗派教会五旬节合一敬拜，让台湾跟全世界同步领受圣灵的浇灌。在敬拜赞美当中，我们碰到了国旗降旗，我相信台湾这块土地是被神所爱的，我相信神的复兴的火已经降临。我想这一次的合一敬拜越来越能够传递到神这个心意，就是差遣我们出去为主赢夺更多的灵魂。我们感谢神有这样的一个合一敬拜在我们的当中，盼望更多弟兄姐妹一起来参与这样的敬拜，一起来领受圣灵这样的能力，使我们可以完成主的大使命。五旬节合一敬拜不只在台湾领受圣灵浇灌并得医治，更要得着能力把福音传到地极。以上是 GoodTV 新闻中心台北采访报道。